今天搞一台这个国产车，据说有10个修理工修完，有9个都会亲切的问候一下设计师。车主对此呢也是咬牙切齿。接下来就带你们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导致的。这台发动机呢，主要是维修发动机非常轻微的一个哒哒哒的异响声音。经过我们检查，这个异响主要来源还是来源于这个排气凸轮轴一侧。现在我们就对这个排气链轮还有气门顶筒进行拆解。开盖以前，先把这些灰尘清洗一下，避免打开掉到发动机里面。像这种发动机异响的车，气缸内壁也是有必要检查一下的，不能大意。这个发动机呢，气门都打有标记，大修过的。然后缸壁也是没有什么拉伤，重新弹过。拆开以后呢，就很明显，这些链条、链轮都是全新的，刚搞过的。进气侧发现有一点点间隙，但是属于正常范围以内。这个排气的话是一点都没有，但是异响的话贴在排气侧。对这个轴向间隙检查，发现这个进气凸轮轴轴向没有间隙，排气凸轮轴的话轴向间隙特别大。像这种间隙的话，明显是过大，不正常。现在我们要做进一步的拆解。拆开以后呢，发现这个胶打的也是有点草率了，这些主供油道上面都全都是胶。这个进气轴向间隙的话，看非常正常，排气的特别大，而且这个凸轮轴已经跑到瓦盖里面去了。这个瓦盖的话已经磨了非常深的一个凹槽。现在这个异响的原因不出意外的话算是找到了。接下来带你们看一下我们喜欢问候设计师的原因。像平时我们在车上如果是要更换这个链条的话，是拿不出来的。这里被信号盘挡住了，这里的缝隙呢非常的小，不足以把这个链条拿出来。信号盘要挤掉的话呢，就是要把这个大油底壳拆下来。大油底壳呢，齿后油封又把它和缸体连接在一起，是要拆齿后油封的话，整个变速箱都要拆解下来。这样的话，岂不是发动机落下来更简单？在上面的话，要拆到只剩一个中缸，那这得不偿失。好在这台车这个链条是修发动机的时候刚更换的，也有一些艺高人胆大的人，直接在这个信号齿中间切口把它转出来。你们猜这设计师是不是我们修理厂派过去的奸细？为了换个链条，搞出这么大的产值？还是说这个链条压根就不会换？当然，我们讲这些呢，并不是针对国产车，像很多国产车也好，合资车也好，都有类似的设计。兄弟们还知道哪些类似设计？打在评论区相互比拼。经过我们检查，像其他这些瓦盖也好，气门室盖也好，都没有任何损伤，还可以继续使用。这个磨损的瓦盖呢，我们找了一个这个原厂拆车的替代，省去了一个换总成的费用。像这个瓦盖呢，我们还是要用老办法，测试一下它的齿合面。打上扭矩转动2圈，现在这个就是正常的间隙了。然后拆下来检查一下它的齿合面。这个齿合的还是比较好。安装以前要检查一下这些摇臂滚珠，还有气门顶筒。
这个正时点的就非常简单了，近视凸轮斗有色链接对圆点，排斥凸轮斗也是一样，有色链接对圆点，曲轴位置有色链接对圆点。好，现在这个发动机就装配完成了，启动给你们看一下问题搞定了。好，起档。声音相当清脆，只有喷油嘴啪啪啪的声音，没有其他异响。这个车到这里呢也就维修完成了。